小小万接单了。今天客人想要吃最近超火的小猪佩奇棉花糖，你半小时内给我做出来不然扣你1天工资。一天天的就知道扣我工资，没有我你店都别想开了。切，不就是棉花糖吗？首先准备一些吉利丁片，然后准备1瓶凉水，把吉利丁片放入凉水里泡软，再准备1盆玉米淀粉，起锅点火。玉米淀粉倒入大锅炒熟，啥程度是熟了呢？也就是玉米淀粉微微发黄的时候就熟了。然后把它装出来备用。用勺子压几个小圆坑。现在来打发一下蛋白霜，就是蛋清里加入88粒白糖，再用打蛋器不停打发。打发至提起来有小尖沟就行了。大锅内加入288粒白糖，再加入1碗水泥，还有一点点清水，把它们烧开。再把泡软的吉利丁片放进大锅煮至融化。现在挖2大勺糖水到蛋白霜里面，继续用打蛋器打发。再把它们分装一下。现在用食用色素来调一下颜色，一共需要4种颜色。再把它们装进裱花袋里面，现在就需要用裱花袋挤出小猪佩奇的造型就行了。总感觉是太小了，影响我发挥，于是我打算挤一个大一点点的来证明我的猜想。妈呀，我这是小猪佩奇吗？不管了，赶紧撒1点玉米淀粉上菜了。客官，您要的小猪佩奇棉花糖来了，请慢用。咦，这小猪佩奇看上去总觉得怪怪的。不管了，先来尝一尝。我尼玛，怎么一捏就融化了？小二，这是什么棉花糖？一捏就化。客官，这可真是不好意思呢，我让大厨重做。把我手都弄脏了，差评！我要去投诉你们。小小万，你快给我解释是怎么回事！